华为何以步入困境？在美运营大事记一文看懂，华为走到今天的困局，并非一朝一夕。该企业与中共的共生关系，是其遭到西方世界围堵的根本原因。本文整理了过去十多年来，华为在美国运营的大事记，去年在美国的警告下，西方国家加大打击或围堵华为的力度。事实上，过去十多年来，华为一直是美国联邦政府密切关注的焦点。华为2001年进入美国市场，不到两年的时间就卷入窃取美国企业商业秘密的纷争，引来美国监管单位的注意。华为创始人任正非的中共军方背景，令美国国会及国安单位担忧其对美国构成的国安威胁。在各国围堵下，华为运营开始浮现危机。今年1月18日，华为总裁任正非连续发出第6号及007号总裁办电子邮件，罕见地承认华为未来的发展不容乐观，要求全体员工准备过苦日子，宣布要竭力降低人力成本，裁掉部分平庸员工。华为走到今天的困局，并非一朝一夕。该企业与中共的共生关系，是其遭到西方世界围堵的根本原因。本文整理了过去十多年来华为在美国运营的大事记。2003年1月，美国思科公司 Cisco Systems 控告华为涉嫌侵犯其智慧财产权，指控华为及其附属公司的路由器及交换机等产品的原始码至少侵犯思科5项专利，并且抄袭思科产品的使用者手册。2003年6月，美国德州法院裁定华为必须暂时停止使用被指控的产品，并需自行修改该等产品。2004年中期，双方达成和解。外界解读这项和解意味着华为承认抄袭思科专利。2010年8月，八名美国联邦参议员联名写信给部分联邦政府首长，要求政府部门及基础设施应禁用具有国安风险的华为设备，并阻止其成为通信运营商史普灵特公司 Sprint Nextel Corp 的网络设备供应商。参议员在信中提到中共军方积极发展网络战能力及其与华为的关系，以及接受中共大量资金资助的华为在产品价格方面具有竞争优势。2013年日升软银收购史普灵特公司，并宣称不会使用华为设备。2010年5月，华为投资200万美元收购 3LEAF 公司的部分资产，但是一直到11月才向美国外国投资委员会 CFIUS 提交收购申请案。2011年2月，美国认为华为总裁任正非具有中共党员身份，并且曾在中共军队服务，获得上校军阶，基于国家安全理由拒绝华为收购 3LEAF 公司。其后华为副总裁胡厚昆 Canhill 发表公开信，试图澄清外界对华为的误解，并称华为真诚地希望美国政府能够就任何与华为有关的问题进行正式调查。2011年10月，华尔街日报报道华为已成为伊朗领先的电信设备供应商，其中包括可用于监控的监控技术。2011年11月，美国众议院情报委员会表示会对包括华为在内的外国公司进行调查。2012年10月，美国国会公布调查报告，指出华为及中兴通讯对美国国家安全构成威胁，并称这两家公司在配合调查方面不够坦诚。华为虽辩称其不会受到中共政府的控制，但是提不出令人信服的证据。国会议员在报告中建议联邦政府持续对华为的网络设备保持戒心，并且强烈鼓励私营公司在考虑购买华为网络设备时要有长期安全风险的考虑。报告总结写道，如果华为想要在美国开展业务，必须要更加透明以及遵守美国的法律。2013年3月，时任总统奥巴马签署拨款法案，
要求任何政府机构在考虑购买中国企业的技术时，必须进行深度审查。2013年7月，美国前中情局局长迈克尔·海登 Michael Hayden 告诉澳大利亚媒体金融评论 The Australian Financial Review， 华为对美国及澳大利亚构成重大国安风险，指出华为涉嫌为中共从事间谍活动，向中共当局提供外国电信系统的敏感信息。2014年3月，德国新闻杂志《明镜周刊》The Speech L 及《纽约时报》引述被泄露的文件报道，美国国家安全局 NSA 可能自2009年1月开始对华为展开狙击巨人 Sargent 计划，调查华为与中共的关系。2014年9月，美国电信运营商 T-Mobile 在西雅图法院控告华为窃取该公司 Tabby 机器人技术。2017年5月，陪审团裁定华为违反与 T-Mobile 的合同，需支付 T-Mobile 公司480万美元。2016年6月，纽约时报报道，美国商务部要求华为提供过去五年向朝鲜、伊朗、叙利亚、古巴和苏丹等五个国家出口的信息，这五个国家都是美国出口禁令的国家。2017年3月，美国国会在一封给国防部的信件指出，华为公司有中共军方背景，出于对网络安全问题的考量，美国国防部应建议韩国停止使用华为公司 5G 产品。2018年1月，美国运营商 AT&T 决定取消销售华为公司 Mate 10 Pro 款智能手机的交易。2018年2月，美国六大情报机构主管在参议院作证时，建议美国民众不要使用华为或中兴通讯的产品，因为存在安全风险。联邦调查局局长弗雷 Christopher Ray 表示，美国企业若使用与美国价值观不符合的某些国家的电子设备，会对美国电信网络安全带来风险。2018年2月，美国运营商 Verizon 决定放弃销售华为手机的计划。2018年3月，美国最大的电子连锁零售商百思买表示不再销售华为产品。2018年4月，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司法部在调查华为是否违反美国对伊朗等相关国家的制裁禁令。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 FCC 提案禁止小型的无线和互联网供应商使用联邦补贴向对美国国家安全构成威胁的公司购买设备。分析师表示，这项法规的目标就是华为和中兴。另外， FCC 正在考虑是否要求运营商更换被认为具有国家安全风险的公司的设备。2018年4月17日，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 FCC 以5-0表决通过禁止使用联邦资金自威胁美国国家安全的公司购买网络设备。尽管禁令未提及厂家名字，但外界相信首要打击目标是华为和中兴通讯。2018年5月，美国五角大楼表示，基于安全考虑，已要求全球美军基地贩卖部停止销售华为及中兴通讯的手机。2018年8月13日，川普总统签署国防授权法案，限制美国政府采购中兴及华为的技术及产品，以及加强外国投资风险审查现代化法案 FIRRMA 及出口管制改革法案 ECRA。FIRRMA 扩大外国投资美国委员会 CFIUS 的职权， ECRA 则规定敏感商品及技术出口均需经过商务部的核准。2018年11月 CFIUS 推出一项试点计划，要求外国投资者对关键技术的投资不论金额大小都要通知该委员会。目前关键技术的定义及范围尚未做最后确认，可能包括人工智能、物流技术、机器人和数据分析。2018年11月14日，美国国会美中经济与安全审查委员会 USCC 提出年度报告，
点名华为及中兴通讯，危及美国 5G 无线基础设施安全，并建议美国国会要求商务部重新评估美国军民两用科技出口控制政策。2018年11月下旬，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告知盟国华为设备具有网络安全威胁，敦促盟国不要使用华为设备。2018年12月1日，华为创办人任正非女儿、首席财务官孟晚舟在加拿大被捕，被指控违反美国对伊朗制裁禁令，美国要求引渡。2018年12月下旬，知情人士透露，川普总统正在考虑2019年宣布全国紧急状态，并发布行政命令禁止美国公司使用华为及中兴通讯的设备。2019年1月10日，媒体报道，美国商务部不会续签华为在美国硅谷子公司 Futuri Technologies 的出口许可证。2019年1月16日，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正在对华为进行刑事调查，可能即将指控该公司涉嫌窃取美国合作伙伴的商业机密。美国国会两党议员提出法案，寻求禁止向华为、中兴通讯等违反美国制裁或出口禁令的中国电信企业出售美国晶片或其他零组件。